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磊哥。那今天这个公孙离上线，这款皮肤也是颜值非常高的一款皮肤啊，跟着公孙离上线啊，非常喜欢这款皮肤，所以说第一时间就把它拿下了啊。用的是那个碎片，对的。如果大家有这个碎片比较多的话，可以直接兑换这款皮肤，还是比较好看的啊，值得收藏的。然后我们直接去训练营里面调成一个 3D 模式啊，因为新皮肤就想看一下它的 3D 模式下的效果啊。这就是这个公孙离 3D 视角下的效果啊，还是可以啊，挺好看啊。特别是那个大腿是吧？这个怎么说呢？对吧？反正比较抢眼的地方就是那些地方是吧？然后抱着那个伞，那个伞现在好像是一朵花啊。还有这公孙离的台词也很好听啊，哎，挺不错的，这款皮肤还挺值得推荐。我们也看这个应该是开了那个高帧率模式，然后也开了阴影啊，所以说显示的还是挺可以的。背面、左面，这个姿势啊，拿伞的姿势，这个是和没有皮肤的情况下那个是一样的啊，一样的效果。这个二技能释放的过程有个旋转啊，转圈圈的效果。好，这就是这个3D 视角下公孙离皮肤的对比的那个效果了。然后我们来对比一下那个也同样是兔女郎的那个妲己啊，妲己的《爱丽丝仙境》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公孙离比这个妲己高一个头啊，高一个头，然后耳朵是直直的，这两个比起来的话，感觉还是公孙离好看一点啊。妲己那个姿势感觉有点太，就是怎么说，反正还没有公孙离这个姿势好看一些啊。他那是有点弯曲的感觉啊，这个公孙离站的比较直，公孙离后面基本没穿东西啊。我们看一下他的那个普攻的那个状态啊，普攻的效果，我们拉近一点啊，看一下他一下一下啊，直接就是打人的时候手还不忘的抱着那把伞啊，伞都不能离开身。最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回城效果，然后我们本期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欣赏，欢迎来关注我们视频公众号，我就解说啊，在这个 3D 视角下看那个熊猫还是挺好玩的，挺好看的。我们把角色描边高帧率关掉，看一下效果。至于 3D 模式怎么设置，大家关注一下公众号，我就解说，维护 3D 就可以了。